今天我们来到了极狐的4S店，来看一看最近上市的极狐阿尔法 S 和阿尔法 T 括号森林版。今天我们着重先看一下这个阿尔法 S 森林版。之前 S 是有 HI 还有普通版的这两个版本，它很明显现在的森林版是基于普通版进行打造的。像我身旁这个 HI 它是带有高阶驾驶辅助的一个版本。那么我们现在看一下它，相较于之前那个普通版，它是在指导架上有所降低，而且新增的配色和森林座舱体验。关于内饰的设计和配置，咱们等会儿进去再说，咱们还是从外观先看一下。这个非常森系配色看起来非常好看，并且有一种稳重的感觉，而且呢前方车标也是可以点亮的。当你拿着钥匙走进它的时候，像它的这个光毯以及它的这个灯光秀都是可以点亮。来到车侧可以发现它这个车门啊有很有讲究，轻轻摁一下自动开启，并且它的开启角度还是非常大的，进出拿东西都是没有问题的。而且我们把它关掉之后看一下它的后边，后边虽然和前面不一样啊，但是它是配有电系门的，四个门全都有电系的功能，是不是非常的有科技感。上方的悬浮式车顶以及溜背的设计呢，使得这台车动感非常十足。而且它的尺寸方面，车长已经达到了4930，已经接近5米了。无疑这个尺寸在外面看的是非常大气，而且看见它的底盘没有，通过性也是不错。现在我们打开它的后备箱看一下，其实掀背的这个设计呢也能保证好不错的这个后备箱空间，里面放了两个行李箱，这个行李箱真的是挺大的了，可以做一下参考。坐进这辆极狐阿尔法 S 森林版的车内呢，第一个感觉就是它的这个座椅支撑性竟然这么的强。虽然说它的坐垫材料的厚度是不薄的，但是坐上去呢，它的支撑性还是不错的。尤其是腰部，它是支持座椅加热、座椅通风以及座椅按摩的。那么我们现在可以体验一下。那么看到前方这个长方形的一体式屏幕呢，也是吸引足了眼球。首先就是这个长度问题，我感觉右边这一部分作为主驾驶，如果说臂展不够长的话，应该用的机会还挺少的，主要是还是这么滑。其次呢，是可以发现上面除了一些外部应用，它竟然搭载了 CarPlay。 大家都知道像自主品牌的一些车型，尤其是一些纯电的车型，他们很少能给到苹果 CarPlay 的功能支持，所以说这一点我觉得还是挺新奇的。关于它的清晰度呢，我感觉还是不错，关于它的流畅度呢，可以说是达到了主流的水平吧。除了我们刚才说的应用呢，还有一些小程序它上面也是支持的，并且像门窗啊、辅助驾驶，然后就是驾驶还有灯光这些设置呢，都是在屏幕中可以做到的。那么我们往下看，其实这台车所保留的实体按键还是不多的，除了一些温控的一些按键，像这个空调的风量然后温度调节，其他的都没有了。这样就大大增加了驾驶员在驾驶时盲操的难度。如果说把语音助手做好，那么还可以弥补这一诟病。它的唤醒词呢叫做小狐狸，而且也可以自定义它的唤醒词，并且支持免唤醒，而且还有随时打断以及可见即可说的功能。而关于它的这个森林座舱呢，其实它还是主打的这个空气净化的这个功能，就比如车内的 PM2.5 加 CN95 抗菌滤芯一样，八分钟车内的 PM2.5 从600可以降到15以下，这个还是非常的健康非常安全的。其中负氧离子发生器呢，浓度可以达到每立方厘米10万个，可以改善像心肺功能啊、心肌功能啊、促进血液循环、促进新陈代谢，这些功能都是非常的有利于身心健康的。而且关于座舱内的材料呢，在潮温和高温暴晒后的车内 VOC 和气味均优于行业的标准。那下方呢和上方都是使用的是一个软质的材料，上方也是使用的是搪塑的设计，和门板上的设计达到了一致。而往上看，这个车顶以及说是门板的中间这个部位呢，是类似于翻毛皮的一个设计，摸起来还是非常的有触感的，尤其是冬天摸上去非常的保暖。那么再往下看，关于它的储物空间，因为是电车嘛，所以说不用太复杂的换挡机构，所以说下方呢留了很大的一个空间， USB Type C， 而且还有个12伏的电源，中间还可以放手机，这个关上还非常整洁。杯架安排在了这里，如果说你不喜欢的话，也可以把它给
关掉，非常的整洁。 OK， 我们继续往上看啊，上方也留有了一个放手机的地方，很明显这里有一个通风的地方，因为手机无线充电板也是安排在这里，手机在无线充电的时候它是会发烫的，而这个设计就可以进行一定的通风。虽然说用处没有那么大，不管是放在什么车上都是如此，但是它是被支持一个50瓦的一个快充，充电速度很快，充完直接拿下来就好了，或者说从里边关闭就没有问题了。往下看，里面的空间中规中矩，还算可以，放一些票据，放一些数线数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总的来说，这台车的储物空间大家是完全不用担心的，就像我们从外面说的一样，它的尺寸也保证了它的气势的同时，也保证了它车内的乘坐体验。现在我们就坐到它的后排，看看它的后排表现怎么样。坐到后面很明显，因为它电池的缘故啊，所以说它的地台高度是有点高的，但是还好它的这个坐垫坐起来还是比较舒服，坐在后边没有问题。我身高191，前面调整为一个1.75米的正常坐姿，大家参考一下，腿部能留出一拳的距离，头部能留出3指的一个距离，毕竟是一个 SUV 嘛，并且我这个身高坐在这里也是一个正常的现象。后方也有一些配置可以值得大家去参考一下，它的中间是可以调节风向的，比如说是吹脸还是吹脚都可以在这里调节，而且旁边也可以调节整车的音响，毕竟这台车使用的是燕飞利仕，有12个扬声器，它的音质效果还是不错的。而到了阿尔法 T 森林版呢，同样是也拥有专属的配色雾云灰，看起来非常沉稳，而且作为一台 SUV 嘛，它的外观和这个配色搭配在一起还是比较沉稳比较好看的。而它的设计也是一样，也是使用这种比较圆润和一些封闭式的设计，体现着它的科技感和时尚感。关于车内，它就是多了一块屏幕，看起来更加有科技感，而且同样也有森林座舱体验。那么关于这台车，我们就不过多的进行一个介绍了。说实话，作为森林版啊，其实说白了就是阿尔法系列的2023改款，像现在我们自主品牌一些细分市场当中也是玩了不亦乐乎，有主打越野的，有主打女性用车的。看完视频的你，如果说考虑座舱净化这一功能，你会想到他们吗？可以评论区讨论一下。最后说一下售价，极狐阿尔法 T 森林版上市指导价是18.58万元到28.08万元，极狐阿尔法 S 森林版上市指导价是18.98万元到28.98万元。除此之外，极狐汽车还推出了很多的购车政策，大家如果说想要了解，可以咨询当地的经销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收看车频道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